品尝完浓郁的牛肉面，我们带您去油解腻一下，来看一则和柚子有关的报道。在嘉义县义竹乡，有一位柚子达人严清良，栽种柚子已经有20多年了。每到采收期，多汁形色又漂亮的大白柚和西施柚搭配宅配服务，成为消费者的最爱。剥开柚子，一股香气扑鼻而来，柚子的果肉厚实多汁，酸中带甜，深获大小朋友喜爱。酸酸甜甜的很好吃，爆汁了。这是吼，伊的甜度较甜，啊是较甘甜，啊白柚吼，伊较清淡，啊较降火降火啦。柚子除了果肉可以食用之外，果皮也是天然的芳香剂，还可以拿来驱虫哦。柚皮哦，那作用真大，拍好打，啊来熏蠓，做好用，香味，啊个蠓个会惊，所以这。真的是一种环保的产物。要种出好吃的柚子，日光和有机土壤是不可或缺的元素。日光拢照得到，所以伊的油啊甜度足好诶，所以平均吼拢有13度左右。阮有甘蔗皮做基肥，所以我你看阮的土足酸。啊，这吼啊无拢无用农药，阮土一年爱喷3次草。啊，喷落伊会当阁做肥料，阁予油啊吸收。有20几年种柚经验的严清良，自己研发出一套栽培的方法。只要你放做好吼，油啊就较袂落啦。啊，排水第一重要。啊，咱咧迄个生天牛吼，每年的4、5月啊，防治一定要。我拢放鸡啊咧对付生天牛。果农的用心栽培，就是要让消费者买得放心，吃得安心，在一起享受味美清甜柚子的同时，也能支持台湾的农业。行桃人也是电视，侯瑞霞、方雅贤，台湾嘉义报道。